云阳镇，这是车凤巢的故乡。
现在是下午的5点20多，太阳马上就要落山了。看西边的天空，红色的残阳像一个大橘子一样挂在天边。今天是农历的10月15，太阳打西边正要落下，月亮从东边的天空刚刚升起来。一轮明月正出生。现在是走到了这个嵯峨山的山脚下，这儿的海拔现在是400多米。一会儿要上到山顶上1300多米，悟空禅师塔就在这嵯峨山的山顶之上，距离悟空塔还有5公里多，5公里多的距离，海拔得爬升个800、900米。接下来这段盘山路，估计得走个3、4个小时，估计得。今天晚上的目标就是到山顶上，在悟空塔之下看看月光，搭个帐篷休息。今天的月亮是相当的圆。这会儿正式开始爬山。今天晚上这个爬山，我估计会把我给累死。你想一下，5公里多的路啊，海拔爬升800、900米，这也太恐怖了。一般来说，每1公里海拔爬升个100米，都已经非常恐怖了。这直接平均下来，每1公里海拔得爬升150米啊，估计得爬到半夜去。也有可能路直接陡的爬不上去，那到时候就只能把车子扔在半路，人走上去了。看来上山的入口就在这儿了，森林防火检查点。接下来的路就没法骑了，只能推着走了。坡太陡了。镇西寺，镇西寺就是为悟空禅师修的那个寺庙。可能是以前的窑洞，以前人们就住在这黄土打的窑洞里面。晚上的6点25分，你看今晚这个月亮多亮，又重新换了一条路。刚才是拿百度地图导航的，上悟空塔那个路不对劲儿，往上走了得有1公里多了，发现那个到不了塔跟前，又下山重新选了一条路。这次走的是高德地图给导的。哦哟，你看这个路，这大土堆还给封着呢。哎呀，不过应该能过去，就是不太好走。我的天，我天，哎呦我去，哎呀，哎呀，费劲。刚才走那条错误的路线，爬山爬了，海拔爬升了得有100多米，白爬了。这回又得重新爬山，继续走5公里多的爬山路。
只要能到塔跟前，路难走一点都没关系。我的天哪，这路也太烂了吧！全是大坑。哎呀，爬个20米，喘口气儿。海拔707，哎呦，这海拔终于是爬升到了700米。继续爬。晚上7点37分，海拔803米。天池，让我看一下，我的天，这还真有个大深坑呐！这原来的一个矿坑。我的天，今天晚上这个月亮特别亮。接下来才到了最陡的路段，山顶那个亮灯那个地方，估计就是悟空塔所在的位置。头灯快没电了，头灯关了吧。看今天晚上这个月亮有多亮，这是运动相机拍的，看起来还是有点暗，但是眼睛看到的特别亮。上山这个路都照得很清楚，不用头灯都可以，非常亮。晚上的8点20，现在海拔才刚刚来到了900米。哦呦，哎呦，哎呦！我的个天哪，这月亮怎么变成这样了？吓我一跳！啊，这个山真的是太难走了。这原来应该是个矿山，你看这挖的满目疮痍的。距离前面还有1.8公里。哎呦，歇会儿，这山路真的是太陡了。啊，今晚这个月亮真好呀，超级亮。华为手机的这个夜拍还是相当不错，比苹果手机的夜拍好太多了。你要苹果手机拍这个景象的话，那估计模糊的和运动相机拍出来的效果差不多了。晚上的8点53分，距离上面还有1.3公里。现在海拔是969米。关键是走到这个地方没路了，看地图上导航是沿着这个山的这个右侧一路上去，但这个地方这个路走路好像能走，但自行车没法走，这太陡了。羊肠小道，我这会带上我的露营灯，拿上，看来剩下这段1.3公里的路只能徒步上去了。这自行车压根没法走，太陡了。我的天哪！看这边这路直接成这样了，然后右边就深谷了。哇，这路自行车你说咋走？除非把自行车背在背上，这空间也不够啊。哦呦，
哦，月亮已经快升到头顶了。我的天哪！你看这路，无敌的陡。哦哟！下午到山脚下那会儿，其实我就纳闷呢。我说这坡度也太恐怖了，5公里多的路，海拔落差800-900米，那简直已经超出正常的那种坡度，正常的最陡坡度了。果然如此，你看这种坡度，这种坡度就只能攀岩了。这还骑自行车呢，除非给自行车装俩翅膀，往山上飞。爬山实在太热了，把这个绒衣脱了吧，脱了放在路边石头上，继续爬山。一会儿下来的时候再拿，不然热的直冒汗。哦呀，这一段这个路，直接就是这个山体岩层，这个岩石面。看样子是到了，这边看着好像有一个小寺院。呀，不是寺院啊。哦，是镇西寺，塔在那个位置。哦哟，这怎么还有蒙古包啊？我的天哪，还有个小亭子，四角亭。这个就是悟空塔，这是一个砖塔。哦呦呦，吓我一跳！这是个猫还是个兔子啊？哦呦，吓死人！挂的五彩金幡。这个砖塔，我看是个几角的，6角的一个砖塔。现在是晚上的9点30多，快9点40了。爬山爬了30多分钟，终于是爬到了这嵯峨山的山顶。在山顶上有一个塔，这应该叫佛塔吧？这是一个6角的一个砖塔，高度13米多。这个塔供奉的就是唐朝的另外一名法师悟空法师。晚上这跟前亮着几盏灯，还有一个亭子。跟前还有一个小房子，好像是。今天晚上月亮特别亮，关键它这个塔跟前不知道谁在这放了一个录音机，不知道在放谁的一段话，一直在唠唠叨叨唠唠叨叨，而且听着口音好像是东北口音。这个悟空法师，唐朝的另外一名西行取经的法师。你看，我们最常听到的、最出名的唐朝的取经的法师就是玄奘法师，他也就是《西游记》里面唐僧的原型。然后唐僧的大徒弟孙悟空，孙悟空的原型其实就是这位悟空法师。
但是这个悟空法师和玄奘法师两个人相差了100多年呢。你看玄奘法师出生的时候是公元602年，而悟空法师他出生的时间是公元731年，也就是说两个人整整差了100多年。这个悟空法师21岁的时候，跟随大唐的使团出使那个西域的有个小国叫济宾国，也就现在的阿富汗到克什米尔那个附近。而他出使济宾国的时候，当时到了济宾国，他生病了，病得挺严重的，所以就没有办法跟随使团按时回来，然后他就留在济宾国了。留在济宾国以后，他当时拜那个当地的一个高僧为师，然后就在那个那烂陀寺学经3年，学经之后又在北天竺游历4年，再然后他就告别他的师父回国了。在回国的途中，在西域各国也算是受到了当地的各个国家的一些款待和欢迎，所以就是这个国家耽误几个月，那个国家耽误几个月，一下子又耽误了好久时间。再后来他转到了北庭那边，因为当时整个河西走廊被吐蕃给占领了，然后北边的话又是游牧民族占着，所以整个当时西域都护府和那个中原大唐王朝就分隔开了嘛。所以他到北庭都护府的时候，还受到了当时的北庭都护杨习古的欢迎。杨习古去年冬天的时候，是去年冬天吧？去年11、2月份的时候，不对，是去年9月多的时候，在那个新疆的吉木萨尔，那是原来的北庭都护府的故城所在。我们心中乱飞。当时在那个地方，我还讲了一下北庭都护府的最后一任都护杨习古大唐白发兵的故事。在那个地方，悟空法师还受到了杨习古的欢迎，然后因为回国的路中断嘛，没法回去，不好回去，所以悟空法师就在北庭居住了10年，一直到790年，他才回到了长安。790年距离他出使西域已经过去了40年，也就是说他在外面真正漂泊了40年才回来。那个时候他已经60岁了。他回来的时候受到了唐德宗的召见，唐德宗给他赐法号叫悟空，所以他就叫悟空法师，这就是他悟空法师这个名字的由来。一直到公元812年，他圆寂于长安护法寺。然后后来公元860年的时候，在这个地方嵯峨山的山顶修了这镇西塔，当时好像还同时修了一个寺叫镇西寺，建塔供奉的就是悟空法师。刚才爬山出了一身汗，这会儿好冷啊，这汗一凉下来好冷。真的好冷，冻死了。今天晚上的月亮特别亮。今天是12月4号，农历的10月15，望日。我的东归之行，东归长安之旅，也要在今天在这个地方嵯峨山的山顶悟空塔这个地方画上一个圆满的句号了。我的西行之旅也可以在这个地方告一段落了。我是23年的7月15号从西安出发的，总行程是27000多公里。今天到这个地方终于可以休息一段落了。接下来我得给自己好好放一段时间的假了，不过暂时还放不了假。你看我的视频才更新到11月10几号，还有半个多月的视频没有更新呢。接下来回家以后得好好剪视频，估计得20天才能把这视频剪完。
等视频剪完之后，才能算正儿八经的放假。等视频剪完以后，到时候我得给自己放上1、2个月的假，好好放假休息休息。这2年多，2年零4个月的行程，实在是太累了，也比较伤身体，给自己放假。一轮圆月正当空，晚上的10点钟，在这悟空塔这儿拜访了一下悟空法师，这会儿准备下山了，下山去搭帐篷去了，去半山腰那儿。我自行车还在那放着呢。哎呦，我的衣服挺乖，还在这乖乖等我呢。我的围脖带上，衣服拿上，继续下山。终于是下来了，下山竟然比上山慢了一点点，用了40分钟。赶紧把帐篷搭起来。跟前这有一小片的平地，搭帐篷正合适。哇，又是一个大晴天。哎呀，上午的9点钟，行李收拾完毕。出发之前，我去嚎一嗓子。嗓子有点哑。东归长安之旅圆满收官，这准备出发了。朋友们，下一个篇章再见。